Hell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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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这里是团酱，好久不见。今天北京特别冷，温度好像都要到零下的这种状态，风也特别大。但是难得的是，这种萧瑟的风和0度的感受，就很像是把整个北京都净化了一遍。虽然很凉，但是也很干净。不过下班之后的感受就不一样了。不知道你是不是跟我一样，也没有那么喜欢冬天，总觉得冬天就是会带着一种悲凉、萧瑟和落寞。所以今天这一期呢，就当作是在冬日里的一个温暖的暖手宝，或者是一个回家之后的壁炉，亦或者是下午你在工作或学习时晒不着的夕阳。可以在你劳累的时候，你感觉到落寞，感觉到悲凉和不舒适的时候，给你一些能量，好吗？那让我们开始吧。首先，请你找一个舒适、安全的地方躺下来，或者是坐着。总之，怎么舒服怎么来，感受到身体有在好好的张开、舒展就可以了，不用太过于拘泥某一个动作，或者是暂时的舒服也是可以的。请你现在尽量把脑子放空，什么工作啊、学习啊、不开心啊、开心啊，都暂时让它放下来，像是脱掉了背包一样，把它放下来，再像是脱掉了外边冰冰凉凉的衣服一样，把它放下来。放下来了吗？感受到自己原本的身体了吗？那么准备跟着我的引导，一起回归到我们本就具足的健康、温暖和幸福当中吧。好了，下面请你确保你的背部和颈部可以有一个很好的支撑，感受到有支撑的东西牢牢的 behind you， 在你的身后。可以想象一下，现在的你躺在一片被阳光晒过的很暖和的充满着金黄色落叶的一片土地上，周围是略带轻拂的风和一些碎碎的香香的有一些叶子气味的落叶，它们轻轻的、柔柔的打着转，飘在了你的身上，略带一些暖意的、舒服的。你只需要放松自己的身体，什么都不需要想，只是去感受周围一切的能量场，和从地面、从阳光、
从大轩的树叶里感受到的流动的能量。接下来我们用3个呼吸，吸气，感受周围的能量场，呼气，带走一天的烦恼和疲惫。准备好，我们就开始用3个呼吸连接身体和自然，来给自己放松一下，舒缓和交换我们的能量。来，3个呼吸，吸气，呼气，吸气，呼气，吸气，将意识带到你的呼吸上，感受空气流入你的鼻腔，充斥着你的胸腔，感受呼气慢慢地把气体带离你的身体。好的，你做得很不错。接下来是2个自由的深呼吸，尽量让深呼吸变得绵长、平稳。试一下，吸气，呼气，吸气，呼气，很好。接着想象一道温暖的柔和的光芒从你的头顶进入，流经你的头、脸颊、下巴、脖子、至锁骨、肩膀、胸腔、腹腔、肚子、四肢，包括流经你的指尖、大腿、小腿，再到每一根脚趾，感受它的温暖和疗愈。这束光，它就是你的内在治愈的力量，可以帮助你修复好身体，增强免疫力，同时修复好那些复杂的思绪，帮它梳理好，捋清楚。你的大脑
也会慢慢的变清晰，变轻松。没有什么事情是会一直存在的，也没有什么事情会一直解不开，包括那些暂时想不通的、忘不掉的、让你不舒服的、让你难以摆脱的，它们终将逝去。你也会在一次一次的经历中感触到真实柔软的自己，并越来越拥有力量。所以不要害怕冬日的寒冷，也不要觉得自己孤身一人，从来无人懂。你就是你最好的陪伴。现在请你默默地感谢一下自己的身体，感谢它一天以来的辛勤工作，也来感谢一下自己的心脏，感谢它强有力的不停地跳动。再来感谢一下我们的肺部，提供给我们绵长的呼吸，来支持着我们，给予我们氧气。最后感谢一下我们身体的免疫系统，是它支撑着我们，不管病痛、疾病，都能健康的、好好的活着。这已经是一件非常非常伟大、不容易的幸运的事儿了。所以别再为难自己了，你已经很伟大了，活到今天已经很棒啦。最后的几分钟，可以开始放轻松的想想明天的心情，想想明天会充满活力的醒来，感受到真正的暖阳，晒得暖乎乎的。明天注定会是精神饱满的一天，一切又会将重新开始，充满希望。好了，愿你今晚可以睡个好觉，明天精力充沛的重新开始。晚安啦，好梦。